第二点我们讲一下这个关于发球啊，抖动式发球。因为最近我们老潘做的那个教学视频我看了一下，确实挺不错。这个发球呢难度不大啊，掌握的难度不大，但是灵活性很强啊，很多业余爱好者学会了以后在比赛当中去运用的话很吃香，是吧？你可能发几个别人就吃掉了啊，而且这种球发过去呢很快很奔啊，旋转变化呢是吧，灵活性也很强啊。我们来讲一下抖动式发球的动作要领。什么叫抖动式发球啊？顾名思义，抖动式发球就是抖，是吧？手腕的抖嘛，通过手腕的抖动来制造对球体摩擦的啊方式的不同的改变，这叫抖动式发球。一般我们这个握拍呢就是差不多就是在90度左右，就一般的正手的握拍啊，正手力的握拍，一般的正手力的握拍，横拍就可以了，直拍也可以发啊，直拍也是一样的，只是握拍不一样，是吧？啊，正手力的握拍就可以了，你不要像勾式一样的去握得太，勾得太狠没有必要，就一般的握好就行了，稍微放松一点。然后你这个握拍呢，可以比我们一般正手攻球的握拍稍微要浅一点，就是往下多握一点，这样你在抖动的时候啊，手腕手指的这个抖动更加充分，你握得太上了，握得太上了以后呢，这个抖动不充分，对吧？很难发出上来旋，所以握松一点，这第一点握拍啊，握拍方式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握拍方式，放松一点啊，放松一点，这是握拍。第二个，我们来讲一下抖动式发球的这个摩擦是怎么摩擦出来的。首先我讲上旋啊，上旋怎么发的？上旋其实很简单啊，它有点像我们发什么呢？平击发球，就是我们一般平击发球发过去的球，你看是这样带过去嘛，像这种攻球的动作啊，有点像我们正手攻球的动作，把这个球你看这样带上去啊，看得清楚吗？这样往上带上去，对吧？这我们一般打正手攻球的这个动作吧，打正手攻球是不是就这个动作？你正手攻球其实它也是一种上旋啊，也是一种上旋，只不过它的上旋呢很弱，对吧？基本上就是不转，带一点点弱上旋。那么我们要抖动，把这个上旋的成分加大，怎么办？抖动的时候手腕放松，先下来一点啊，垂低一点，然后向上猛提啊，向上这样提起来，看到没有？把这个球往上提起来啊，提起来啊，大家体会一下，就是把它兜起来嘛，往上兜起来，这样一抖啊，这个球它会怎么样？带一个很强的上旋，然后往前奔出去，对吧？这是发上旋，抖动式发上旋啊，大家体会一下，在家里练，差不多也就练1分钟吧，这个抖动式上旋发球练1分钟就可以了啊，练1分钟你就会发了。然后你在发的时候呢，很简单，抛的时候往回多抛一点啊，甚至说你不抛都可以，先这样身体侧身站一点，对着球台。然后呢，把这个球，你看，一手一松，然后一抖，手一松，然后一抖，啊，把球先带过去，啊，带过去，提过去，说白了就把它提过去就行了。这第一步，这是上旋的发球，对吧？然后讲下旋，下旋我们讲过，制造下旋的方式有什么？有磨啊，摩擦球的底部，对吧？靠摩擦来制造下旋，还有什么呢？靠劈。啊，斜撞击力向下用力去劈，也可以制造下旋。所以抖动式发球它的这个优势在哪呢？在于它的迷惑性很强，因为它抖的时候是这样向上的动作触球啊，这样触球是上旋，对吧？如果是向下啊，同样的动作，我是向下的时候触球，这个时候触球劈的动作啊，这个时候就是下旋，而且球过去的弧线呢很相像。啊，很相像，对吧？弧线差不多，弧线都是，它不会说很低啊，弧线都是比较中等的一个弧线高度，所以你很难判断是上旋下旋，很难通过球的弧线去判断上旋下旋啊。这劈的方式向下，有点像切菜的动作，是吧？向下用力，然后腰带动手臂，抛回来往下一点啊，一切啊，这是下旋的动作。那么要把这个球发好啊，大家可以试一下，我今天没弄球台，
这边不太好，不方便啊，就没支出来，可能看不到我身体动作，学生没搞。大家可以自己试一下，到时候我们那个教学视频你可以看一下老潘怎么发的，发的挺好的。所以发上下旋，我们的这个迷惑性的点在哪里啊？就在你触球的时候，你要发下旋的时候，你看我往下劈完，手提起来，劈完提起来啊，这是下旋。如果说我要发上旋怎么办？上去下去。所以你在发的时候啊，你不要怕这个手抖多了。你往上提完了以后，你抛起来，提完了下来，提完了下来，你看，这是上旋对吧？啊，这是上旋，你可以多抖几下嘛，下来，把这个幅度振幅，先开始你的振幅是比较大的啊，你上下旋可能比较明显对吧？到后期了以后，振幅很小，差不多这个振幅有多少呢？这么一点，上下可能也就5厘米左右啊，这个振幅。5厘米，对吧？你频率一快，别人很难去判断，很难通过你的动作去判断上下旋，啊，在发下旋的时候，劈完上去，啊，发上中，劈完上来，啊，这个动作上旋，啊，做往下劈的动作，然后往下劈，往上提，啊，这是下旋，往上提，所以这两个动作呢要做到一致，啊，也就是触球部位的不同。再讲抛球。啊，讲一下抛球，很多人对抛球啊没个概念，是吧？他觉得我发球的时候啊，就要把这个球抛得很直，啊，其实这样发不出高质量的球。我们在抛球的时候呢，尽量球距离我们的身体最多多少呢？15厘米，啊，15厘米左右。我们一个拍子的长度，啊，打开差不多也就是这么多，啊，也就是，你看胶皮，不要算拍柄啊，算拍子上半部分。这个距离你看拍子上面的这个距离，这也就10厘米左右吧，10厘米到15厘米这个位置去触球是最好的，是吧？如果远了不好用力啊，很容易漏，所以稍微近一点。所以抛的时候呢要抛一定的弧线回来，当然你不能从上往下去抛啊，那肯定是犯规的，手也要放在下面，然后抛下来，是吧？上去后下来抖动啊，这是抛球。所以你不要说好像我球抛的不够直就犯规了啊，其实没有必要那么在意，因为一般的国手他抛的也是带弧线的，而且弧线还不小，是吧？所以一般业余的你只要抛起来了不是太过分，我觉得啊都没问题，在下降期去触球我觉得都没问题啊，这是抛球。再一个就是腰部的用力，抖动式发球的时候腰部啊要带动这个手臂去发力，你光靠手臂自己抖啊，这个旋转出不来，对吧？发的质量不高，所以在抖的时候，腰部这个腰部要往上提，往上提的时候就是往上用力，变成上旋。腰部往下，往下一点，啊，就是劈出来的下旋。啊，这是腰部的这个发力。